喂，喂，姑，我想去你家睡。咋的了？妈妈天天打呼噜。是吗？你妈以前也不打呼噜呀？她以前睡以前，她现在多放我。那你和你爸爸睡呗。我起来半夜去找爸爸去，爸爸一个屁股我崩走了。那你也太可怜了。孩子要睡了一晚上，起来好几次。那你来吧。那你来接我吧，姑姑。说到的买点菜啥的，我做好去你家吃了。你在家吃完再来吧。那都回家了，我们过去不安全。那就让你爸爸送咱们呗。我爸爸脚抽风疼。你一天事儿真多。实话不让说是吧？穿衣服等着吧。行，姑挂了。